我没有政党的组织，所以就没有所谓的陆军。我真的需要你们的帮忙，在未来2星期，尤其拜托说服你的长辈，台湾真的要向前走，我们不能再回到过去那种蓝绿意识形态的洗脑，台湾必须往前走，我们要有新的格局、新的时代。我没有政党，但是我有你。